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们知道，在中美大战一开始的时候，美国对付中国的第一个企业就是华为，而且是上穷碧落下黄泉，完全不放过，连任正非的女儿过境加拿大，我都要把你给抓起来，我都要把你软禁下来。甚至你在高端上面，你本来是5G 的领航者，你本来是 AI 的领航者，我在5G 跟 AI 上面，我完全把你打趴下去。你的手机，我让你的市占率节节的下滑，我让你的电动车完全做不出来，逼着华为为了要生存，他去养猪，他去挖矿，他积极尽一切的能力，他就是要存活，有一口饭吃。但没有想到，即使华为已经讲说，哎，我已经去养猪了，我已经去挖矿了，美国还不放过他。我们看到最近的消息，像《金融时报》、像《Bloomberg》、像路透社，包括《华尔街日报》，全部都讲拜登政府要考虑切断华为跟美国供应链的所有关系。哎，不是你5G 我封锁你哦，不是说你的高端封锁你哦，你的 4G 你的 WiFi 我都要全面封锁。所以现在问题来了，华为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公司？华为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力量？华为到底有什么样的家底？为什么让美国盯着他不放？而且华为这样的公司，如果说他已经不重要了，为什么《华尔街日报》、为什么《金融时报》、为什么路透社跟 Bloomberg 还要这么严密的关切它？也就是在中美大战的关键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棋子，就是华为。而这个华为打到现在还真的打不死吗？而一个打不死的华为，它在中美大战之间又扮演怎样的角色呢？好，在这段里面，资深媒体人黄伟汉也加入我们的讨论。伟汉你好，宝杰哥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今天非常惊讶的是，为什么四大的财经媒体全部都报道说拜登政府要切断华为跟美国供应的关系？啊，华为不是被打趴了吗？不是打到地上了吗？不是去养猪了吗？他的手机市占不都已经没了吗？对，那为什么还这么关注？而且你的 4G、你的 WiFi 我都要全面封锁。对，难道华为的背后有我们不知道的力量，而美国政府一定要除之而后快吗？王姐，简单来说，华为不是只有华为公司，它是所有中国最聪明的脑袋都在华为这家公司里面。真假的？那华为的人均的年薪是500多万台币，它是两岸三地里面平均薪资最高的一家公司。500，比台积电还高，比联发科还高，都还要高。所以它里面来说有非常多非常重要，可以说目前中国最聪明的脑袋都在这里。所以那从川普还没打走啊，从川普打他开始打到现在为止，他还打不死。那以去年它整体的这个状况来说的话，它去年的营收2.8兆台币还是这么高，它还成长，没有，它虽然说营收下滑，但是获利还是 OK 的，还可以活下来。2.8兆，所以你看它的董事长说什么？2022年我们成功的摆脱危机，我们的美国的限制现在是我们的新常态，我们又这个如常营业了。所以也就是说，美国的打压对他来讲好像没有造成太大的影响。所以说，当华为的轮值董事长徐直军讲说，现在美国的限制对我们是新常态，我们又如常营业之后，美国又下重手。当然，为什么要下重手？宝姐，那我已经对你说5G 你不能够用，然后新的技术我都不给你，就没想到你还活了过来。为什么？因为你给他 4G 的时候，他可以发 4G 的这个晶片，你要 WiFi 我可以发这个基地台，我可以做这些产品啊。所以现在美国很简单，我就全部给你封锁。我目前很简单一件事，美国企业都不能够跟你做生意。事实上，美国过去是啊，你要 4G WiFi 是美国可以这个你提出申请，我可以核准是给你，但是现在美国已经考虑要切断华为跟美国厂商相关的关系，而且这不是只有一家报纸报道，《Financial Times》、《华尔街日报》、《Bloomberg》、路透社都这样说。所以看起来的话，美国显然下个阶段是要把华为呢彻底的消灭才行啊。好，那刚刚讲到的，在2023年新年致辞的时候，徐直军讲是奋勇前进，冲破险阻，有质量的活下来。对，我跟你讲说华为已经垮了，我看你们的内容，他还活得好好的。对，没错，没错。为什么这样说？事实上，对华为来说，最大影响出现在哪里？就出现在终端业务的这个收入。你看，它最高最高的时候，曾经有到4829亿。但你看，它去之前，美国开始打压它的时候，它摔到2300，不是腰斩了吗？后来还持续在往下跌。也就是说，事实上，目前为止，它的整个终端手机那一块，的确是卖得非常非常糟糕。问题是什么？它的基地台还是卖得好好的，因为首先它之前跟台积电下了大量的这个基地台订单，慢慢在用。虽然说逐渐要用罄，但是它最近也在尝试一些新的方法。像最近前一阵子，美国呢，他们从这个华为那边拿了一个晶片过来拆它的这个基地台，就拆了基地台，发现什么？它几乎里面已经完全没有用到美国的晶片了。所以你要说自己会做晶片，美国你要弄我，我也要防范你啊。所以那为什么他敢这样说？说勇敢奋勇前进，冲破
险组有质量的活下来。实际上，某些程度来说，它的确是能够躲避。因为什么？太多黑的管道可以卖，很多晶片可以进来啊。对。而且我想办法用中国的28纳米、14纳米能够生产出来，我就生产出来。所以也就是说，它还是从中国那边拿到非常多晶片的供货量，让它能够活下来。所以说，今天美国如果要打趴中国，华为就是一个最重要的指标。当然，如果华为不能打趴，中国我也就没人打趴了。宝姐，那华为我是用了什么举国之力耶，我还用了这个司法的案件要打压你耶，就打压不下去嘛。所以那事实上现在美国的这个条件已经非常清楚，他说呢拒绝继续供应华为包括4G 产品、 WiFi 6还有 WiFi 7、人工智慧、高性能运算还有云端专案，所以等于是说他全部几乎都是不给你美国的产品，我都不要给你。对，这是一个相当严格的限制，美国任何的技术你都是拿不到。当然对华为来说 OK 啊，我也是传本本在那边等你了。华为有这么厉害吗？他当然，他过去几年做了非常多的这个事情。好，那因为他这样做之后，因为华为一直在买很多备货的产品了，你没有一次把我打死，我就慢慢的备货，我可以活过来吧。好，那他还不止这样，他还任命了拜登还任命了谁？任命了参与孟晚舟案件的律师啊，他是任命他叫 Kander 这个公司这个人呢，他负责美国商务部负责出口管制事务的助理部长。也就是说，当初他是参与起诉孟晚舟的案件，就所以他很懂这些华为的东西。他现在去担任负责出口商务部的助理部长，那言下之意就是他要来负责华为这个案子嘛。所以他事实上现在美国真的是他拉高起来要对付华为，因为什么？因为对美国来讲的话，中国现在最可怕的公司的确还是华为。为什么还是华为公司？那华为有一件事情真的非常厉害。那华为呢？他在2021年的时候呢，他把这个旗下的荣耀把它切割出去。他说：“我高阶手机是我们华为做的，但是中低阶我用个副品牌把它切割出去。”他那一年因为把手机一个品牌给切割掉了，那因为那个荣耀切割出去，他赚了好几千亿人民币进来。就那这个荣耀切割出去之后，他现在要升为中国中低阶手机的。去年所有的手机厂商都下滑，他持续成长。虽然他一口气要升到目前为止来说，以最新的排名，他已经来到了全中国的这个第二名，仅次于这个 vivo。你知道市场非常厉害，而且它成长性比 vivo 还更好。vivo 去年是衰退了，它是成长的。成长。所以呢，市场以今年来说哈，人家说荣耀有可能在今年呢会登上中国第一大手机。所以，一个被华为切割一个低阶的中低阶的手机，在中国市场一下就卖这么好，就拿它被美国盯上。就华为还那个荣耀说，没有，我们跟华为是完全切割开干，他们弄个联合声明说，我们真的完全没有任何的关系。可是问题是，美国会不会也对他这个进行一个制裁？所以才说，你看你打不死的时候，你看他就变得这么厉害。对，我切割一个部门出去，完全可以变成是全世界全中国最厉害的手机。所以才说，华为厉害的不是华为本身，是他背后那些头脑，那真的是你要跟全中国最聪明的人一起在做对抗。而且刚刚讲到的，华为有一个非常神秘的武器。他的专利，对，他的专利光去年一年居然可以获利上百亿。对，为什么这样说？实际上我们知道，华为他过去一段时间，他在这个5G 里面、4G 里面有非常多专利。比如说，你看在4G 的专利里面，它的占比是10%，然后在5G 的专利里面来说，它占比是15.4%。所以也就是说呢，在很多手机里面来说，你要用什么这个转码器啦，还有 WiFi 等等的，它有很多很多相关的这个技术，甚至未来的车联网里面，它有很多无线方面的这个技术。所以也就前一阵子为什么你要看到？车子都已经对，你也看到说他跟中国厂商合作，说做这个平台，做这个汽车，他原因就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对他来说有多重要？他因为他开始被美国打压之后，他想说，以前我都不赚这个生意，但是我现在要能够捞多少就捞多少。所以他开始被美国打压之后，他就开始说，这样每一台手机，全世界卖出每一台手机，我都收2.5块美金左右。我收专利费，对，专利费就是2.5块，不然的话你就不能够用我的专利。就他真的就收到了。现在全世界你卖出了每一只手机里面有2.5块，就是要付给美金，就要付给华为，因为你没办法绕过这些技术，对，没办法绕过这些专利，所以你知道他就因为这样，他就赚了非常多钱。所以我现在不卖手机，对，但是我还可以在手机里面赚一大堆钱。然后我还卖专利，我很多专利来说，我反正我都可以卖出去。所以就有人说了，他现在一年呢，从专利至少可以赚350亿美金，赚50亿很补啊，对他来讲就是很非常好啊。那你说啊，这个专利有那么夸张吗？你看高通2021年，他的专利是63亿美金。
Nokia 已经快要挂掉了，他一年的收，他的权利金的收率是106亿美金。哦，所以华为现在他想办法，好 ，OK， 你要封锁我，你要封锁我生产终端设备，我就卖专利，我就一直研发专利，卡很多专利之后，你没办法卡我，对，所以就变成是他一个新的这个隐形的这个，所以为什么美国会觉得他打不死？就是你看，他又想办法又钻出一个新的生意出来，不是我以为他去卖猪了嘞？对他当然会去卖猪，他很多营业，但是真正获利的核心还在，这才是美国最担心的一点，就是你的专利还是卡住非常多重要的东西呀、啊。对，有一天来说啊，他如果专利越来越多，他现在还是继续在研发、啊，所以这个可能会变成是美国一个非常大的心腹大患、啊、而且刚刚讲的，那美国现在对付中国来讲，哎，我现在只是用产业、用半导体封锁你已经来不及，已经不够了。对，我现在对你个别的公司，我也毫不留情了。对，事实上这几天的时候，《华尔街日报》又有一个报道，他的报道是说，中国一个叫核武研究院的时候，他其实在2000年左右就已经被美国说你不能够买这个 Intel 这个 AMD 的相关产品，就没想到，哎、欸，人家现在发现他还在用啊，他还是顺利的买到 AMD 啊 Intel 的这个产品、啊，而且已经经历那么多年的经历，他照样买啊。那为什么照样买？因为很简单嘛，因为他有非常多的市场上，我觉得现在中国很厉害的一点就是他们的军方呢用的就是民用晶片。所以用民间的晶片的时候，你抓不到我、啊，所以他就说，你看他这些晶片都是淘宝买的，淘宝买的，淘宝就有啊。哎、欸，你这个用在 notebook、用在 PC 上面的晶片，我当然可以买啊。所以淘宝变成一个黑市，对，他就变成用这样的方式，然后这些晶片就流到这个中国的这个相关研究单位里面去做。所以我觉得美国你再怎么 fight， 再怎么疯，中国老是有办法突破你嘛。所以这个对美国来说，他就是。我封了你，封你，为什么还封不住你？因为你还是一直不断的突破一些，反正你只要有能够正康，他就完全就可以突破。所以师兄，你曾经讲过说，中国企业最可怕的是，他们为了活下去，什么都会做。他们什么都可以做，就是反正我只要活下去，怎么不要脸或怎样违反国际规则，他都这样做，所以没办法。那你说，哎、欸，那美国就去，因为什么华为可以活下来？他用中国的晶片啊，他在中国生卖啊，你能怪我什么？我只要不离开中国，我不要离开中国就好。中国本身就是一个大市场，可以让它活下去。所以才说，现在美国这对付这个所谓华为的时候，的确有相当大的难处。而且刚刚讲的，那在这样的状况下，中国跟俄罗斯刚刚讲的，因为这个世界，因为讲的，因为一个细幕拉下来以后，美国以为主的供应链跟中国为主的供应链已经分开了，而中国为主的供应链现在更清楚的。他跟俄罗斯越来越接近了。对，你看最近一段时间，其实俄罗斯有发动一个反攻。你想，哎、欸，他们也出动无人机，然后他们也出动很多飞机，又为什么又回来？因为为什么？因为现在西方媒体就开始说嘛，因为俄罗斯扩大对华贸易以对抗西方制裁，那这摆明就是把中国就是啊，你在后面支持他。那为什么这样说呢？事实上，你看以中国，俄罗斯从中国晶片的数量来说，2018年的时候大概是18亿，就哎，2021年的时候是18亿，到2022年的时候来到24.5亿。也就增加了34%。那这些晶片来说的话，人家就说西方晶片都不能够卖到那边去，为什么你中国卖给他？所以也就是说，因为有这些晶片，他可以开始去做一些无人机的这个东西，所以重新出来嘛。所以现在就等于是说，现在西方也慢慢把这个你跟俄罗斯把它完全连在一起这样一个状况。所以我才说，这个美国真的意在摧毁全中国的很多高科技发展，其实是蛮明确的一个动作。而且现在在华为之外。第二个，长江存储也开始动手了。长江存储基本上啊，因为它原本有一座厂，它原本要第二座厂，就现在第二座厂它已经说我不盖了，因为什么？因为没有美国的技术啊，我知道完蛋，所以现在等于是说，你现在中国所有的高科技，中国反正美国只要看到我能够摧毁你的，我就尽量把你全部摧毁掉。好，所以董事长，我都以为华为被打趴了，我都以为他去养猪了，他去开矿了，就没有想到，哎，他现在。透过专利，一年还有数百亿的这个收入进到口袋里面，还不止如此。哎，现在美国还不放过他，他怎样？你到底是意气之争，还是说非要把华为打垮才能够打赢中美贸易战争这一仗呢？哦，把华为打垮跟中美贸易战的这个成败啊，并不见得有直接关系。是这样吗？但是有一个事情是事实，华为你刚刚已经提到了。华为这家公司是中国改革开放以后第一个自行创造的一个民族品牌，所以它代表了中国人的一个光荣民族企业，对，民族之光，刚刚讲的是对的，这个民族之光这一次被整个美国摧毁掉，让中国人非常痛苦，这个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事情。是，那我请教你，很简单，过去几十年以来，你没有，你讲不出第二个
华为以外的所谓的环球 global brand， 就是环球品牌，你讲不出第二家，只有华为是唯一的一家。而且华为这唯一的一家，这次彻底就被美国人封锁掉。好，那第二个问题，你刚刚讲很好，为什么美国人非要打击华为不可？对，为什么要置他于死地？他置他于死地。第一个，我刚刚讲的，因为是民，因为是中国人的面子嘛，对，这个还有点情绪的问题，民族主义嘛，他不单是为了这个。第二个问题就是，美国到处跟所有的盟邦讲说，不要用华为，对，理由是什么？理由什么？理由是他有间谍软体。就你用了华为以后，你的国家、你的通信、你的所有的一切会被华为偷去嘛？有后门。哎，华为会在你的这个整个电，这个所谓的这个电话系统里面，对，交换机，交换机基地台后门，然后偷你的东西嘛。所以他就把这个锁定是这个。那你认为？那我们又问这个问题呢？华为到底有没有间谍能力？不知道，不知道。对不对？可是我相信有一个国家有间谍能力，美国，美国一定有嘛，对不对？所以美国敢讲华为有间谍能力，说他怀疑有间谍能力的原因，是因为美国自己人在干这个事情嘛？美国在偷全世界的这个电话，这个交换机系统上的相关，他包括连梅克的电话都监听、啊，没错，对不对？所以他知道华为有可能、这个，他也会这样看，他这个，所以他讲的是真话。美华为有可能会变成间谍系统，所以他要干掉他，我认为不会是为了做生意啦，或为了你的面子啊，中美贸易中都不是，不是，他真的是认为你会偷听我的电话，所以那是国力的战争，这就是情报战嘛。你这国家一强了以后，我们很简单，我记得一件很简单，大概在30年前的一个故事，我讲给你听。30年前，我们中华民国的国防部买了换了一个从这个总机啊，以前我们总机是用长江啦、黄河，你记不记得？长江有，我们有用手来插，用接线生，用接线生来插手机，后来改成自动拨号系统，对，自动交换系统。自动交换机的时候呢，我们跟美国贝尔买了一台。这个自动交换非常，国防部买一台非常大的一个交换系统，放在我们国防部里面检查了3年，不敢用，结果还是用，因为人家偷听，还是被人家偷听，你没有办法嘛，他这个先进国家的技术就是强嘛，那华为的这个技术已经是独步全球了，到今天为止，你5G还是没有一家赢他，对，他还是可以收专利费，他还收专利费小事。他不怕你收专利费，你不要弄到我家来。他把五眼联盟在那边每天偷听东西，结果你华为把我搞掉了。对，他不是白忙一场吗？因为所有21世纪的整个的作战里面的商业情报，还有什么军事情报、科技情报，通通都要经过交换系统，都要经过这些所谓的 Internet 的系统才能够取得。对，所以他封杀华为是他必然的动作，因为这个公司太可怕了。那是情报站的中枢，当然是他说是情报，他说间谍嘛，他说间谍，我相信美国人这个考虑是对的，对，而且也证明了，因为在总机里面，交换机里面可以放后门嘛。对，我们现在在台湾的调查局、台湾的刑事局在监听这些犯罪电话从案监听。就从总机监听啊，电信机的机房，这机房监听啊，机房监听现在人也不要去了、啊，电脑打一打就可以监听了、啊，效率高得不得了。以前还要弄两个警察那边耳机偷听，起码弄遍电脑打一打，华盛顿就可以听到你蔡英文电话，一点问题都没有。好，我看另外就是庞佩奥最近要写了一本新书，他在写的新书里面有一个是他去跟金正恩两个对话，金正恩里面我有一个是吓死，他说哎。美国，你们那个南韩驻军不要撤掉，因为南韩驻军不是保护南韩，也是保护北韩。宝杰哥，现在完全颠覆我对于朝鲜，也就是北韩跟中国大陆的看法。我先讲哦，这是蓬佩奥，他瘦很多，对不对？对。他出了一本新书，叫做《Never Get an Inch》，其实台就所谓寸步不让，寸步不让，完全都不让哦。那这本新书完全颠覆了我对于北韩跟中国大陆的观点。我先讲一件事情，你记不记得川普跟金正恩在哪里见面的？在新加坡不是吗？对，我前几天才去新加坡，那个讲说就是那里哈，圣淘沙。2018年6月，金正恩跟川普在新加坡见面。那在见面之前3个月，外界原本都不知道，当时的中情局的局长
蓬佩奥在三月的时候，你总要有对不对？先遣行程嘛，那么怎么办？他当时中情局长，他当时是中情局长哦，观众朋友，当时他到了北朝鲜去跟金正恩面对面拍下这张照片，结果我中情局长来见北韩朝鲜的金正恩，你知道见面第一句话金正恩跟他讲什么吗？是吧？我没想到你会来，我知道你想干掉我，就旁边有讲说你怎么会讲这么直白啊？就他内心马上盘算了好几个，因为他想说，我第一次见金正恩，他是个狂人，而且他还这个对不对？核弹试射，我想办法，他可能会讲一二三四五，他没有想到金正恩第一句就讲说你想杀我，你想暗杀我，结果他讲说。我到现在还是想杀你，就两个人相视一笑，开始坐下来谈，就越谈，他们两个就越敞开心胸。我不知道啊，金正恩他告诉旁边很多事情，他告诉旁边有什么东西呢？旁边都试探性的问他说：“我知道现在中国大陆要我们美军，比如像萨德系统，不要在那边继续了。”对，北韩一定非常高兴。没想到金正恩讲说：“我们不高兴，因为中国人都是骗子。”他说什么？对，他说中国人都是骗子。蓬佩奥自己内心做翻译。金正恩说的。对，这是他的新书里面，大家可以去看的。跟蓬佩奥自己做的内心翻译，他说他讲的中国人应该是中共当局，不是所有的人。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他还跟大家讲说，他说呢，中国人都是骗子，因为呢，中国是1000年的敌人，他永远要防着中国。对。然后呢，每到45分钟，这个是我们这里面没有的，我跟大家讲，因为书摘我倒来看一下。他说奇怪，每到45分钟的时候呢，金正恩就会站起来，45分钟一定要抽一支烟。对，所以就这样的过程当中呢，他跟他越谈越多，所以他就了解到说，原来金正恩呢，他是防着中国大陆的。他说呢，为了保护朝鲜跟提防中共，朝鲜是需要美国人在南韩部署相关的武器的。为什么？因为你部署那个武器，你看的是要对着我北朝鲜，但其实你要防着中国大陆。因为中国大陆有可能有一天把它北韩当成是西藏，当成是新疆，也直接把北韩给解决了。所以说，如果美军没有在朝鲜半岛，那北韩也就朝鲜半岛就会跟新疆、跟西藏一样，中国会长驱直入。而且蓬佩奥在写这一段的时候讲，当时刚刚讲金正恩是敲着桌子讲的，对，中国人都是骗子，而且大家完全颠覆大家的想象，原来北韩是希望美国在南韩部署相对的武器的，因为他们是防着中国大陆的。好，这是他书中的内容。观众朋友，我们跳动一下，来看一下日本的电视台，南韩的电视台讲日本有一个朝鲜专家的学者哦，他所公布的一封所谓的朝鲜内部文件，在2016年，比那个金正恩跟那个蓬佩奥见面更早，前两年。对，他里面写什么呢？就我刚讲的，他说其实，如果日本是我们北朝鲜的100年的敌人，很近嘛，他们互相相争，中国就是1000年的敌人，所以要防中国比防日本多10倍。因为听说金正恩过世之前的遗言，就是抓着金正恩说，你不要忘记，中国才是千年的敌人。爸爸告诉他的啊，中国才是千年敌人，因为北朝鲜在养中国大陆鼻息之下生活，其实过得是并不愉快的。所以你要知道，我每次都以为北朝鲜担心美国，他在南韩部署萨德是为了北朝鲜。北朝鲜他发射核弹是要对付美国、日本，错，宝杰哥，为什么要发展核武？因为我们必须有核武，我们才可以利用核武风暴的力量去碾压中国。他防的是中国，我是弄中国。所以呢，其实完全这本书颠覆了外界对于。所以我在想，我当时也在很困惑，说，其实照理讲一下，你今天南韩跟你不是两家一家亲吗？不是你照这样，你怎么可能修？南韩又没有核武，你干嘛担心？搞了半天，他的核武是要对付中国的。对，第一个核武对付中国，第二个发展核武的过程当中，让美国跟日本不能够离开这个整个这个朝鲜半岛。所以呢，不离开朝鲜半岛的情况之下呢，其实呢，当中国大陆想把美国踢出亚洲的同时呢，其实北韩是希望把美国拉回来。真假的？你有办法在这地方部署，我也有核武器的时候，中国大陆才不敢对我北韩怎么样。不能你这样对新疆跟对西藏对付我了。对，如果我今天我有核武，而且美国也在南韩，中国大陆就吃不掉北韩了，对不对？这是一个杠杆的原因，而且我觉得真正蛮厉害的哦。那观众朋友，因为从2009年到2015年，它分两个阶段了。北韩不断的在北朝鲜在发展它的核武，从过去原本多少颗，10到16颗，到后来已经一年可以增加40枚。你这样算下来，我现在已经不知道北韩有多少枚了，照常这样可能有上100枚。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宝杰哥，最主要就是其实从几个点可以看出来，北韩其实对中国大陆虽然看起来关系很好，可是呢，他们并没有像大家想象的那么的铁兄弟。我就讲一件事情就好了，在这个丹东市的这个中朝友谊桥，在2017年的时候呢，你去看那个新闻，当时中国大陆突然说这个桥要关闭了，
那这个桥关闭以后，丹东所有的这一些物资什么就没办法去，对，北韩会因此而非常痛苦。但对于每一次他要开要关要送物资不送物资，其实金正恩早就受不了了。这第一个，第二个，最难怪说中国疫情一大爆发，完全封锁的也是北韩。我还没讲你就讲了，今年1月8号。不是说要到日本去还挂牌，我们节目不是要讲吗？日本人都气，那个中国大陆人气死了。南韩跟那个这个日本，我告诉你，北韩更狠，北韩是直接就完全禁止中国大陆的人到北韩去。所以呢，其实北韩跟中国大陆大家知道看起来是很铁的，可是从这个Pompeo的这本书来中可以看出来，他在2018年跟金正恩面对面谈话的时候，如果他写的内容都是真的，显然金正恩对中国大陆的看法不是外界的想象，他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是伙伴，但是呢是彼此猜忌，而且防着他还要发展核武，有一天要核武轰炸中国大陆的北韩。金正恩，对的，看了庞佩奥他的传记的时候把我吓跳了，原来金正恩是这样的看待中国，原来他是这么样的防着中国，原来今天他发展核武主要的对的最大敌人是中国，还有他希望美军留在朝鲜半岛也是要去对付中国，真的这样吗？另外一个就是完全防着中国的居然是安倍，安倍在2018年的时候也跟他的内阁阁员讲，如果中国打我们的时候我们挡得了吗？从那一天开始4年计划对付中国。对，没错，你们大家可能误以为说台湾只是这个等于说跟那个在台湾眼里面呢中国是恶邻居啊，你现在可以发现整个亚洲都把那个中国当作恶邻居啊。就在这个时候，其实包括远在欧洲的法国跟那个澳洲呢展开一个2+2的国防跟外交部长的一个会谈，结果他们结论还是放在台海的安全上面嘛。那我问你，台海的安全上面也是禁止中国嘛，因为你中国要在台海这个惹是生非嘛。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更需要我们那个注意的，就刚刚宝杰讲到的日本跟菲律宾也展开了相关的演习啊。而这个演习从去年11月到12月等等啊，那么一直在进行着。但是这一次的演习有一个非常特殊的亮点是什么？日本航空自卫队的2架 F-15 直接从日本飞到降落在菲律宾的空军机场里面。那为什么又有亮点呢？宝杰，从2次世界大战以后，日本第一次有战斗机降落在这个菲律宾的相关的这个空军机场、二战之后，你忘记二战的时候呢，日本不是占领了菲律宾吗？对。然后后来美军呢、光复了这个等于说菲律宾嘛，把日本赶出去嘛。从那个时候到现在，日本的战斗机没有降落过。那除此之外呢，日本还很好心的，直接用送的方式送给了菲律宾4套防空系统。请问这个防空系统对准的人是谁？不是中国吗？就是中国。所以呢，事实上这次的演习，虽然菲律宾说他们不是为了对抗谁，但大家明眼的都看得出来，就是为了对准中国嘛。那么日本再把2艘的巡逻艇呢，也直接送给了这个等于说菲律宾嘛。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很简单，因为菲律宾最近小马可是呢，最近才达成一个协议啊。那么目前应该选择是在吕宋岛，对，是什么协议呢？给美军除了现在所使用的2个基地之外，另外挑了2个在吕宋岛的军事基地，那么给美军来进行使用嘛。那为什么这样做？还不是为了要禁止中国嘛。哦，那除此之外呢，你也可以这个看得出来啊，最近曝光了这个的秘辛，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呢？西南日本的这个冲绳跟西南诸岛这下面，包括宫古岛啦，这些石垣岛，这些五个岛，这5个岛呢，打算日本事实上早就做好了疏散计划。万一中国真的来打琉球啊，把加索纳基地这些全部都炸掉了以后呢，这5个岛总共多达12万名的居民呢，要立刻进行疏散计划。这个疏散计划12万人不是那么容易疏散的，所以这个疏散计划呢，要运用各式各样的航班跟船呐、把它疏散到目前是预计疏散到9州。那除了疏散之外呢，还必须把在这些西南诸岛这里面呢，每个岛都要由相关类似我们的乡镇市公所等等啦，那进行这个所谓的避难中心的规划。哦，请问你为什么日本会那么紧张啊？日本你不觉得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吗？事实上告诉各位为什么，因为很简单，那么最近呢，那么中国的海警船又到了这个所谓的钓鱼台去嘛。对，中国的目标不是钓鱼台，他们叫钓鱼岛。各位，钓鱼岛上面什么东西都没有，你知道吗？他们要钓鱼岛干什么？他们的目标不是钓鱼台，不是钓鱼岛，他们的目标是真正是琉球群岛。因为呢，琉球中国一直认为琉球不是日本的，琉球在二战的时候呢，只是暂时托管给这个美军嘛，那并不是他们是中国的。
所以事实上呢，那么他如果要拿下台湾，他一定要拿下琉球。你不要小看琉球，琉球1000多公里啊，如果再加上台湾的话，如果中国把琉球跟那个台湾一起拿下来，我告诉各位不得了了。为什么呢？因为呢，中国整个太平洋门户大开，他踹断了第一岛链，剑指关岛，剑指夏威夷啊，他会成为太平洋的另外一个霸主啊。难怪美国现在他要在关岛设立一个新的海军陆战队了。对，没错，这也是解释嘛，为什么美军，你看呢，包括日本现在盘整在西南群岛里面呢，大概有20个机场左右，有18个机场呢不堪这个战斗机这个降落，为什么不到2000公尺跑道？那其中有一个夏地岛呢，离台湾大概430公里左右啊。那么这个地方很可能是未来美军跟日本，因为现在日本希望美军在琉球这些空军基地，那么日本跟美军的这个相关的航空自卫队呢，可以共同使用啊。而不要小看夏地岛，为什么？它有一条3000多公尺的这个跑道啊。那么3000多公尺是目前包括日本跟那个美军所有的战斗机全部都可以使用的。这个夏地岛未来将成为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美军如果要驰援台湾的话呢，大概10几分钟、10分钟就到了。所以呢，事实上美国也好，日本也好，之所以美国的国防预算高达26兆台币，日本1.55兆台币，都是为了因应万一中国在台湾海峡蠢动的时候呢，必须要保护自己的琉球，美军不能丢的琉球，日本更不能丢的琉球。辉子，你在日本自助旅行了一个月，你跑了很多的地方。你说让你最惊讶的是，你每天晚上开了日本的这个电视，日本的电视里面都在谈台湾的问题。所以你现在看到日本的周刊提到2025美国跟中国开战，还把蔡英文头像弄进去，你并不意外，因为日本每天都在谈这个。宝杰哥，我跟你讲，我一开始呢，还就是去外面玩啊，然后去酒吧喝酒啊。酒吧的老板，竟然我就跟他讨论起来，对，讲一讲，他竟然跟我说 ，I know， 就讲了一句，台湾 emergency is Japan emergency， 台湾有事就日本有事。他常跟你讲，竟然是从一个酒吧老板里面讲出来，我想说这也太夸张吧。后来呢，我就说，哦，对对对，那他就问我为什么要来嘛，我说啊，因为安倍对我们很好，我就讲了这些话。他说 I know， 都连四方会谈他都知道。我想说他是有看我们关键时刻吗？他怎么什么都知道？他还跟我说。其实日本晚上的节目非常着重在中国的一个政治、经济还有军事上面的一个实力分析。他讲完之后，我真的很好奇啊，我说真的吗？我就开始回去看，一整个礼拜，真的每天他都有一个小时节目，从中国不同面向，包括军事，包括他们的一些海军啊、空军啊，还有中国不是之前有讲说他们的经济衰退，他全部都做非常大篇幅的一个报道。最有趣的一件事情是。有一天，我现在看到我们的魏哲嘉上日本的节目，为什么？因为他开始讨论到台积电获利创新高，然后呢，就讲到台积电怎么样怎么样多厉害，怎么样怎么样，而且重点是台积电也来我们日本投资了。所以你知道吗？日本他们也在乎台积电去日本投资。对，而且就把那个魏哲嘉的脸就弄出来，我就想说天哪！所以你知道吗？日本是非常关注中国、台湾跟日本三方的关系，甚至他们也那段时间他们的那个他们的首相有到那个G7 去，他们也都是非常大篇幅的去报道。所以真的，他们日本对于中国威胁这件事情上。某一种程度，我会觉得比我们台湾还要来的重视。而且你说，现在如果看中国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是，它真的受到 COVID-19， 它的整个内需真的受到了一个很大的影响。而内需受到很大影响，有一个是，它之前不是讲说我要搞一个北京交易所吗？对，就那北京交易所每天的成交量小得很可怜。是，而且那北京交易所其实是那个习近平的一大创举。为什么他弄这个北京交易所？当初就认为说，很多美国的中国到美国去上市的会被踢回美国的一个那个资本市场，所以他就弄出了一个北京交易所。而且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他要摆开那个江派的人在上海跟香港这个部分对的一个经济上的一个掌控。虽然弄了一个北交所，北交所创了一个非常厉害的记录，什么记录呢？他是宣布要成立北交所，到正式开锣，然后已经有成功的上市之后，竟然只有75天的时间，而且一开始就有大概8几家的企业去，这个一开始开红盘呐，然后第一天就涨了多少多少啊。没有想到短短1年多的时间竟然腰斩在腰斩。他们现在说在北交所上市呢，大概有90%的企业跌破当时的上市的价格。在1月12号的那一就2023年1月12号当天的成交竟然就有3笔，金额是2200块人民币。两千两
只有三币，2200块人民币的意思是，光我姚慧珍就可以撑起整个北交所的一个交易盘，所以就觉得这真的是太荒谬了。那所以人家就说，习近平的这北交所变成是他继一带一路之后一个烂尾工程，所以这件事情也在中国或者是说国外的一个讨论，认为习近平他在这个整个中国的经济上真的是宛如猪头。